好，请看到中文，马上翻日文，来练习翻日文。好，那如果都会翻的话，就不用看接下来的解答了吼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用讲的来翻一次，还有用那个打字的来翻一次吼。那有一些学生反映说我讲太快了，希望我可以再慢一点点哦，所以这一次我会讲慢一点点哦。好，那我们看第一个，会議室にテーブルが7つあります。私は日本に1年います。私は日本に1年いました。リンゴをいくつ買いましたか？4つを買いました。80円の規定を5枚と、はがきを2枚をください。はい、全部で500円です。富士大学に外国人の先生はいますか？外国人の先生がいますか？はい。三人がいます。みんなアメリカ人です。兄弟は何人ですか？私を入れて四人です。姉二人。姉が二人と、兄が一人です。一週間に何回くらいテニスをしますか？二回くらいします。田中さん、どのくらいスペイン語を勉強しましたか？勉強しましたか？三ヶ月だけ勉強しました。三ヶ月勉強しました。三ヶ月だけですか？三ヶ月だけですか？上手ですね。大阪から東京まで
新幹線、新幹線でどのくらいかかりますか？2時間半くらいかかります。好，这次我讲比较慢一点的哈，那这个造句我也造慢一点哈，因为有人说太快了，好，下去，开机时阵，table是桌子 ，table 噶，噶强调主词哪一个？强调这个桌子，有七个，七个叫ナナ字啊。奶奶是阿里玛斯哦，桌子不是活的，所以用阿里玛斯哦。好，下一个，我要在日本一年哈，我在喜欢霓虹尼哦，啊一年的吧，今年伊玛斯哦，啊霓虹尼伊玛斯是在日本，那今年是一年，所以我要在日本一年哈。啊，我在日本一年的哈，好，过去式哈，啊，就这个啊，改过去式哈，好，所以是，啊，好，接下来哈，私は日本に一年いました。我在日本一年的哈，我是去，你买了几个苹果哈？苹果这样，リンゴ哦，哦，几个，一枯枝。買いましたか？哦，リンゴ哦，リンゴ汉字写林檎，リンゴをいくつ？哦，那后面我用汉字比较容易辨识哈。買いましたか？哎，你买了几个苹果哈？那没有讲过哈，你那个，你看一下，我们怎么样把汉字标假名哈？在这边哈，我们把这一句圈起来，然后这边哈，这个 Word 这边有个常用，常用在中间有个这边有个中哈，按下去。哦，它就会标假名哦。好，下一句哈、哦，我买了四个。哦，初音哈，よつ、哦，買いました哈、哦，我买了四个。啊、哦，好，请给我80元的邮票。哦，好，所以先讲80元的邮票5张，然后再讲明信片2张，然后再讲请给我就ください哈、哦。所以80円。哦，哦 ，kite， 哦 ，kite 是邮票，哦，购买，哦，5张叫做购买，没有，哦，偷，哦，偷是这个，哦，好，它是原本是这样，哈、哦，有点咳嗽，哈、哦，啊 ，kite 哦，购买，哈、哦，这个 kite 是这个切手是邮票，切到手是邮票，啊，5张叫购买。哦，头哦和那个明信片哦，明信片叫什么 ？Hagaki， 两哦 ，Hagaki 是明信片，汉字写页书哦，2张叫什么？你买哦。好，然后这边是一个大名词哈、哦，这边是一个大名词哈、哦，我们说名词哦，哦，这个名词哦 ，kudasai 是哈、哦、什么 ？kudasai 是给我哈、哦，所以。给我这个东西哈，给我这个东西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对，80円のキテを購買哦，5张这个哦，我是把这个80元的邮票5张和这个明信片2张哦，有没有？啊、哦，那什么，给我什么ください哦，给我这些哈、哦，好，是的，全部50元哈，嗨、哦。全部で、哦、全部で500円です、哦哦、是的，全部500块、哦、好，这样我看懂这句、哦、富士大学老师全部是外国、哦、有外国老师吗？富士大学、哦、好，富士大学、哦、你、哦、再是你、哦、富士大学外国人哦，该哦该国库哦该国库紧哈，外国人 no 先生がいますか哦，不是大学有外国老师吗？好、哦，好、哦、是的，有3个人，哦、所以说嗨三人
哦，がいます。哦，是的，有三个人。哦，全大家都是美国人。みんな，哦，みんな、アメリカ。みんなアメリカ人です。哦，都大家都是美国人。哦，哦，有三个外国老师，那三个都是美国人。哦，好，我们尽量照着跟课本一样。哦，我们就是先把课本学到可以几乎背起来就好了。哦，要求不要太多。哦，好，所以你家有几个兄弟姐妹？哈，哦，好，兄弟は何人ですか？哦，这个 兄弟 是兄弟姐妹，那你是多少人？哦，所以你有多少兄弟姐妹？哦，好，把我算进去，有四个人。哦，所以私を入れて，哦，好，这是一个惯用句。哦，他们算人数的时候，就说，哎，问你家有多少人的时候，他们都会讲这一句。哦，那私を入れて是把我放进去，哦，把我放进去。嗯，4人です。哦，有把我放进去，有四个人。好，那我姐姐两个，我姐姐是什么？阿尼，阿尼个胡塔里，哦，阿尼个胡塔里，哈，姐姐两个人，托阿尼个伊托里，哦，然后后面有是伊玛斯，阿阿尼卡胡塔里，托阿尼个伊托里伊玛斯，哦，好 ，OK， 哦，阿尼是我姐姐，哈，哦，阿尼是哥哥，哈，哦。所以阿内跟胡塔里哈两个姐姐哈啊，这个嘎常常会省略哦，这个嘎会省略哈。那嘎是强调前面是两个对象，所以强调说要两个姐姐，托汉哦和一个哥哥哦。往下看，好，平均一个礼拜打几次网球哈？一週間に哦几次什么？南开哦。Tennis， 哦，时间加你加次数就平这个时间平均几次哦，所以平均啊，一个礼拜几次 ？Tennis 哦，しますか？哦，平均一个礼拜几次？哈，哦，好，我们往下看，二回くらいします。哈，所以二回くらいします。哦，也这个平均一个礼拜两次。哈，哦，往下看。好，田中さん，哦，然后多久能讲？どのくらい？哦，西班牙话，西班牙叫什么？西班牙，哦，西班牙是这个西班牙哈，哦。哦，那你这个语叫什么哈？西班牙，哦，西班牙是西班牙话。哦，どのくらい是多久？哦，哦。勉強しましたか？哦，学了三个月哈，所以三，哦，三ヶ月，三个月，哦，勉強しました。只有三个月吗？所以说三ヶ月哦，只有什么大概勉強しますか？哦，然后说啊，你只有学三个月吗？哦，你的讲得很好呢，讲什么九字九字ですね，哦，九字是技术很厉害呢，所以。就是ですね，哎，那个西班牙话很好呢。好，看下一个哈，从到大阪到东京哈，所以这个哈，大阪から東京まで，哦，要花多少时间哈？花多少时间能讲？どのくらい？哦，哦，花时间花钱是吧？かかりますか？哈，对，大阪から東京までどのくらいかかりますか？哈，这个要
花多少时间哈、哦？要花两个钟头半，对，啊、哦，两点叫做你几啊、哦？两个钟头叫什么？你几看啊？半年的憨哈、哦，所以你几看憨，卡卡里马斯哦，花，所以要花两个钟头半。你几看憨卡卡里马斯哦，要花两个钟头半。哦，好，那我们哦就这样哈、哦，那。因为有学生反映，所以我这几次应该会先讲慢一点、哦、因为我忘记是在教初级的学生了、哦、那这样讲有点快、哦、那我们可能会到第三册才会讲比较快一点、哦、第一、第二册的话，后面都把它录慢一点、哦、那谢谢收看，拜拜。